结束的成都欢乐谷音乐节，周深演唱了《若梦》和《璀璨冒险人》送给毕业的学子们，万人大合唱，场面非常的震撼。他以非常好的状态、态度，非常契合主题的选歌，让这个舞台充满了回味和感动。什么是有效舞台？不在于唱多少、唱多久，而在于总能让人无限的去循环。现场拍摄，每一次的演绎和 CD 各有千秋，现场情感情绪更浓烈，无论演绎多少，总能发现他在调整歌曲演绎方式，常唱常新，一直激情满满。关键每一次演唱结束，他都会第一时间关照歌迷注意安全，真诚且贴心的一次次祝福大家开心。这一次依然，这就是歌手周深。主持人采访环节中清唱了两句，依然没有忘记和粉丝合照，走下台的时候人就迷路了，简直笑不活了。有粉丝说没有下台迷路是不完整的演出，甚至有网友说原来周深在一平米的地方也能迷路。更有意思的是，周深竟然被海陆空全方位围攻了，除了正常的陆地上站着的粉丝，有不少的粉丝竟然坐着鸭子船到背面去听，主打一个就是听到就是赚到。更夸张的是，有网友坐在摩天轮里听周深演唱，就这视角真的宽阔无遮的。更夸张的是，有网友特地排队蹦极，想在周深演唱的时候边蹦迪边演唱歌曲。但是有临时加入的歌手，周深比原定的计划晚了一些，但是周深唱时仍然有人蹦极。在空中听周深演唱，周深自己都说感觉璀璨冒险人特别适合蹦极。小编想说这也算是史无前例了，虽然有点害怕，但是怎么说也想试一下边蹦极边听周深演唱。你们呢？
周深又有好消息来了， B 站14岁生日，周深和美依礼芽的梦幻联动终于来了，他们将同台为大家带来《未闻花名》这首歌曲，届时美依礼芽还会唱《桃源恋歌》。周深有隐藏歌单，据说肯定会给大家带来不一样的惊喜。终于又等到周深唱日语，周深唱日语歌曲真的太好听了，有多少人是在2019年的日语歌曲《永远同在》入坑的，简直就是仙音绕梁，天使在耳边唱歌。前段时间高考某音热门 BGM 周深的一期一会超级火的，这首歌的原曲就是《未闻花名》，所以说这一次合作《未闻花名》会是唱的纯日语版呢，还是像之前周深唱跳《极乐净土》一样改编成中日双语？不过也不一定，希望周深唱日语也不要太失望过早，毕竟在破绽还没有唱过双语的。另一首未官宣的歌曲也超级期待，周深演唱的《璀璨冒险人》也很好听，不知道有没有可能又有舞台呢？两个人都很二次元，可可爱爱，活力满满，这一次终于合璧了，属实是属于二次元的狂欢，期待这一次的梦幻联动。6月26号18:30，哔哩哔哩弹幕网直播间14周年直播就能看到了，破绽直播预约也开始了，大家快去预约吧。最后记得评论、点赞、转发并关注我，随时了解周深的最新动态。身上所有的感受可能只有我们自己知道，但是也那些所有的感受或者是所有遇见的事情都成就了最好的那一个自己。这句话听起来很空，但是我觉得所有的滋味我们自己都懂，我们大家都懂，对，但是也很开心是这一路黄金有你在身旁。主打一个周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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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周